南投县体育会甲东德高中联手举办西洋棋亲子体验营，邀请到专业的棋王来教基本的游戏规则，希望囡仔借着这西洋棋学到突破难关的精神。 一步一步来扛棋仔进行组冠比赛，这是南投县西洋棋委员会和东德高中所举办西洋棋仔的亲子体验活动。我刚刚有教会了这边的小朋友一些基本的规则，然后对，就是如何排棋盘啊，然后这些棋子的走法。西洋棋是亚奥运比赛项目之一，在国际上有真侪人在咧比赛。 体育会举办这个运动，会当活化囡仔的脑部发展，买当学变怎解决难题。对于学习西洋棋的小朋友来讲，可以开发脑力，学习稳定性，还可以在如何学习面对挑战的时候，通过挑战克服困难。透过亲子体验，那互囡仔会当学到新才技，买当在咧过程内底和亲子的关系。观众朋友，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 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而且记得哦，一定要帮我们分享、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